来乡亲啊，继续来看这个惊险的瞬间。有一个机车的骑士徛伫个苏花公路，结果才拄过一个弯，就看到一台黑色的大货车逆向超车，驶夭寿啊紧，对伊的方向一直驶过来。伊惊一个破胆，赶紧位中闪过。伊讲伊事后想起来也会惊，就敢若差一点点啊尔，可能就会碾伫个货车的车头。 骑士徛伫苏花公路，想要到这过一个弯，一只黑色的大货车向为正面来。加在骑士反应，竟为中闪过，若无后果不堪设想。惊险的事件就发生伫咧11月28号下晡3点外，苏花公路这只黑色大货车，敢若想要超车，就下过中线，驶小队上加速，向骑士直直冲过来，险啊弄着。啊，那这款的赛车方式，嘛，互民众看袂落去。这样开车的话，我认为。 这个社会重大事情，就像一个谋杀一样啊，谋杀案一样啊。实际到现场，苏花公路道路弯曲，车辆被过高的减速，警方接到通报，随调阅监视器查证，后续嘛通知货车驾驶到案说明。大型车辆若不依规定驶入来车道，系违反《道交管理处罚条例》第45条1项第3款规定。 可处新台币600元以上1800元以下罚款。警方表示，113年度已经针对管区内的大型车辆违规处地，拢总708件。未来嘛会针对大型车辆超速或者是驶向对象，佮有货物超载等等的重大恶性违规做稽查。不过，这款为着闪车驶去中线，若是危害到用路人的安全，嘛会害家己吃罚单。 Hello， 我是庄慧琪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